据国外媒体报道，这家公司已经对外说明说看到了一个比较严重一点的不良反应，就是发生了脊髓炎的状况。听到这个讯息还有点错，俄罗斯名药厂阿斯特捷利康星期二宣布暂停和英国牛津大学共同研发的汉肺炎疫苗临床试验，主要发现有一名受试者出现无法解释的疾病症状。疾管局前局长苏益仁就表示，主要各国疫苗厂商为了缩短研发时间，会使用过去曾授权的疫苗载体加入新开发的疫苗。虽然研发速度可以缩短，但是比 DNA 等疫苗研发方式风险来得高。阿斯特捷利康所采用的就是腺病毒载体疫苗，利用改良过的腺病毒放入武汉肺炎病毒的 DNA。 这个腺病毒做载体的那个副作用可能会比较多，过去大家如果感染过腺病毒的人呢，他体内已经有抗体，所以在评估这个功效的时候是比较难评估的。所以这支疫苗其实是在国际上面大家认为可能会比较挑战的一支疫苗。这个模式当然对我们自己执行的临床试验也是一样，我们也会非常密切的监测所有的进行当中的受试者有没有出现任何的不良反应，万一碰到的话也一样是会暂停的。张仁表示，国内疫苗临床试验计划都得经过专家审查，其中分一期、二期、三期。国内目前进行第一期人体试验，也会密切监视整个试验的安全性。进入第二期，受试人数才会上千，就能看到较多的统计资料，厘清抗体情况。经专家委员会审查安全性和有效性，就可以紧急授权提早使用。但是整个试验要完整，还是得完成三期的人体试验。指挥陈松也强调，为了解决武汉肺炎疫情，各国都是采紧急授权使用，并非是合法药证，所以并不代表这些紧急授权使用疫苗是安全的。如果情况很危急，那基本的安全、基本的效果有，那可能就允许来用。但并不代表它的时候就是安全的，只是它的效益可能比社会没有打疫苗，它的效益要来得大，只是这样子而已。政府日前透过国家卫生研究院积极争取英国牛津大学所发展的疫苗授权在台生产，但是疫苗生产药厂已经宣布暂时停止临床试验，对台湾后续疫苗布局会造成什么影响？是授权制造这一块，其实在前段时间我们渐渐转向于就是说预购生产的量，很容易就把台湾的生产的量能全部都占满了，那反而把我们国内另外可能的一个可以制造的量能反而会降低。所以我们现在比较趋向于在预购或是 COVID 那样的一个平台。主委中心强调，未来采购国外的疫苗还是会评估疫苗的安全性和时效性，相关采购流程都会有一定的计划。